让开！啊！哎呀！哎，没反应了。不会吧？怎么坏了？喂，你好，请问是修空调的师傅吗？哦，对，我家空调坏了，是那个客厅的立式的空调那种。什么？天气太热了，不想出门啊？别呀，师傅，没空调不行的，我给你加钱好不好？什么？师傅，喂，哦，不是吧？这个咋整啊？哎呦！又死人啦！让开！哇！好冰啊！哦，上来！哇，冰床好爽啊！哎呀，好，哎呦，把我挤上去了，笑！哎呀，好，来给你们上。哎，我的冰床啊，比国庆一个狗就霸占了。你看他在干嘛？找冰吃。是我想把国庆挤开。哇，国庆，他在冰上面就不喘了，行，他冰上面就不喘了。笑去多少？笑都冰住了。请你下来给颜色拍到吗？下来，往上，过来，小过来，来，趴下，再趴下。哎，其实够大，你们2个趴都可以啊。上，往上，上，趴下。吃什么好呢？吃这个吧，让我盖好的。踩到雪糕了。坐着冰床，吃着冰棍、雪糕，下一个吃啥呢？搞个飞鱼吃一下吧。巧克力不能吃啊，等我把外面吃掉。吃的差不多了，先来一口先。哎呀，效果够高。找一个没有巧克力的，有巧克力。好冰啊！拉干净了，来，清晨吃第一口。
香草味的啊，这也是一口。是要吃雪糕是啃的，不一定是甜的。来，一起吃吧。哎呀，下个吃啥呢？吃个雪瓷吧，啊，椰子味的。小孩的夜宵，一口就没了。那抢个青的啊！好了，别吃太多了，别拉肚子。我感觉哥是有点着凉了，感觉。有点冷了，感觉哥现哈。金冷不冷啊，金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找个人来陪你好不好？感受一下，给哥亲感受一下哈，好好的哈。来感受一下夏日的冰凉，好不好？感受一下，一起，不准走，不准走，不准走，听到没有？飞机游了出来了，感受一下，不会拉肚子的，就凉一下。空调坏了，没办法，怕你中暑，知道吗？夏日的冰凉，好不好？舒服了。还有最喜欢的脚丫。对，最喜欢的脚丫子。自己感受一下哈。金搂着你的小老弟睡觉了。老公怎么有点生气？被安排的幸福不是真正的幸福，是不是？真的，对，行，别睡了，行，冰都融了，走走。哇，看一下融了什么样子了。哦，还有一些冰，但大部分融成了水了。咦，清理掉吧。